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今朕普查良人，特将郡主许希言赐婚于大将军尉迟圭，择吉日纳婚。圭啊，快看，尉迟圭回来了！尉迟圭回来了！我叫许希言，皇上刚封的郡主，被赐予相貌丑陋、令人闻风丧胆的先进战神尉迟圭为妻。母亲心疼喝吧，不忍我出家，想出服毒拒婚的下策。我大难不死，却因为宁皇后知道我服毒拒婚，让我再一次面临死劫。他和将士们在战场上拼死拼活的，难道就是为了忍受未婚妻服毒拒婚的羞辱？他若服毒死了便罢，活着，皇上和将军便会君臣离心。这一点，你们不会不知道。母亲，你可是坑死我了！我知道你不想让我嫁，但他是大齐新一代杀人如麻的战神，得罪了他，全家都没有活路。不，我还不想死。要杀我！不要杀我女儿！皇后娘娘开恩，求皇后娘娘高抬贵手，容臣父亲进宫去求见皇上。这是代表许家要欠本宫一个人情。那个鬼！尉迟将军已经进城。什么？听说郡主中毒，尉迟将军特意寻了能解毒的灵芝，快马加鞭送上京城，刚赶在城门关闸之前进来京城，要送来公主。这哪是救命稻草，是催命符啊！要尽快结果了的，不能让尉迟圭看见糟心，更不能让皇上觉得本宫办事不力。你们都死了吗？还不快动手！不要！我若死了，皇后娘娘您的凤位怕是也保不住了。当初是您在皇上面前举荐的我吧？只要一想到我这个不知好歹的死丫头，就会想到皇后娘娘的举荐，到时您这后位还能坐得安稳吗？既出此言，可是有了对策？世人皆知，我母亲是一等一的糊涂人。以她的脑子，若想拒婚，只会想到去皇上跟前哭闹，又怎会想出投毒的主意？请您明察，公主方才说了，不是有意毒害女儿，只是想吓唬人而已。不过，就那么一丁点毒药，怎么就差点害了阿言性命？出主意的人是谁？提供毒药的又是谁？如我死了，许家和公主固然要获罪，但皇后娘娘也必会受到牵连。那最终获利的又会是谁呢？那幕后指使之人究竟是谁？你们在说什么？这事是我干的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闭嘴，蠢妇！是鱼骨。
来啊，上去叩门。是。开门！嚷嚷什么呀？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这可是公主府。是于姑姑。什么？叫于姑姑上前做什么呀？你想让她给你倒杯水吗？娘啊，世界上怎么还有这么愚笨的人？娘，给你出主意的，给你提供毒药的也是他吧？你就没有想过，于姑姑素来老成，怎会提出如此危险的主意？这都是为了你好啊！他若当真不知毒药剂量，怎敢给你？要不是你怕害了女儿，才挑了少许，现在女儿已经没命了。这事儿既是他经手，他就是最有嫌疑之人。来人，快给他拿下！不必了，郡主要奴婢去死，一句话就是了，何苦要陷害于我？我若有害人之心，方才为何要急着报信？天地可见，奴婢是冤枉的。我不许你们伤害于姑姑，她打小就是看着你长大的，在宫中也一直陪着我，忠心耿耿10几年，比你爹待我都好。公主，能有您这番话，奴婢就是死了也瞑目了。于姑姑，这么多年，你亏空了公主府多少账目，都用在哪儿了？你说得清楚吗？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郡主出嫁，公主府必要准备嫁妆，第一件事就得查账。那又如何？于姑姑无亲无故，孤身一人，略贪几个钱财养老，亦是正常的。你连账都没查，怎知事态严重？他若真是孤身一人，贪那么多金钱又有何用？还不如讨好主子，以求个荣养。你方才口口声声报信，可皇后娘娘是微服出宫，你怎么这么快就知道了消息？还有，女儿中毒，怎么那么快就传到尉迟将军耳中？别又是你要是为了他好，才故意传播。正好如此，好让他知道我们的女儿情愿死也不愿嫁与他，好让他知难而退。糊涂东西！尉迟将军常年征战在外，一个公主府的管事姑姑是怎么把消息这么快传送出去的？这其中牵扯到多少人多少事，有那么容易的事吗？公主，公主，只有您携奴婢，您能救奴婢一命了。母亲不觉得当年弟弟死得太容易了，那么多太医下人都看护着，怎么就会死于一场小小的风寒？当年照看完儿子的就是于姑姑啊！不关我的事，不关我的事。三哥他是百日咳，太医都说了，本就发病急，极易夭折。不是公主府，只有2个孩子。阿言没事，那我儿为什么会有事？公主殿下，奴婢就算有10万个坏心，我也绝对不敢害小主子。公主知道的，奴婢礼服多年，初一15还吃斋的，我就不怕下地狱吗？没用了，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，就很难拔出。若是我没记错的话，于姑姑的同乡是娴妃娘娘，而她的母亲好似也姓于。什么？娴妃仗着生了3个皇子，不知明里暗里给宁皇后使过多少绊子。这事是不是娴妃主使？
也是，把这个贱婢给本宫捆起来，本宫要带回宫中严加审问。他服毒了！我早就受够你的愚蠢了！我年轻的时候聪明伶俐，胜过你10000倍，身世也比你好太多。可是偏偏你的命好，投个5级的他，你居然也能当公主！蠢得像猪一样的脑子，你竟然能享尽荣华富贵，真是老爹瞎了眼！想拿老娘做文章，你做梦！我就是死，也不会吐露半个字的。还有你，小贱人，我最后悔的就是没在你年幼的时候哄着你娘，弄死你，酿成今日大祸。皇上就让你死了！你个贱婢，我要杀了你！据我多年的观察，这于姑姑身后可不止贤妃一人，只可惜她已经死了。这背后的蛛丝马迹，怕是更难追查了。那这可怎么办？再难的，并不表示不可能。皇后娘娘，快将于姑姑的尸体送去太医院，查查她服的是什么毒，再去搜查她的屋子和身边亲近之人。时间一长，恐怕那些人就要毁灭证据了。还不快去！把与于姑姑相关亲近的人全都抓起来，送到宫里。是。这丫头让于姑姑牵连上贤妃，算是给自己送一份厚礼。但要是不赐死，本宫回去怎么跟皇上交代？那位尉迟将军可是已经入京了。求皇后娘娘去跟皇上说个情，容我改日见尉迟将军一面。若我能跟他解释明白，自然最好；若解释不清，让他亲手结果了我，岂不是更好？不要！你闭嘴！皇后娘娘，如今事情明摆着，并不是我许家女儿有心抗旨自尽，而是有人故意挑唆公主下毒，谋害小女。故意挑唆皇上与大将军不和，动摇国本。请娘娘将今日之事回禀皇上，若皇上开恩，那许家定欠您一个天大人情。若许希言并不是拒婚自尽，那么本宫这个举荐人就不必受到任何牵连。那何不顺水推舟，让许家欠本宫一份人情？既然尉迟将军已经派人送来了拜帖，那为何不即刻请来一见？若是你们能求得将军的谅解，那本宫回到宫里求情便也好开口。皇后娘娘，那您看我女儿小脸惨白如纸，本就勉力之诚，该如何见人呢？得寸进尺，想要许家这份人情，又想平息尉迟将军的怒火。好，就按娘娘的意思去做。阿言，
我没事的，爹。那留下二人在公主府，随时向本宫禀报，其余的带着尸首跟本宫回宫。哦，对了，长安公主，你也和我回宫里见一下皇上吧。虽然娘办，但总归还是有用的。有了娘的苦求，他才不得不暂且通融。反正宁皇后只是拿好处，绝不会犯错。给我闯！是，慢着，慢着。将军息怒，小女欲与将军一见。请。这就是传闻中那个粗俗、凶恶、野蛮又嗜杀的鬼将军。曾停泊在你飘雨的见过郡主，他好高。等岁月刻画这一世风景，在一串清浅的歌声，穿越影。他居然没有穿鞋。此生微雨的柔情，曾依偎在你落雪的怀中，看水月镜花似一切虚空。见过尉迟将军。尉迟归。将军，请坐。时辰已经不早了，不便久坐，待在这里，于郡主名声不好。我们长话短说，就事论事吧。这是百年灵芝，能解百毒，你留着吧，应该能用得上。谢过将军。小女一时不慎，误为奸人所害，令将军名声蒙羞，还请见谅。见谅。不管事情是怎么发生的，总之已经发生了。如今之计，亡羊补牢，总比争执对错更重要吧。我是个粗人，没读过书，不知道也不懂什么牢阳的。我只知道，吃了我的就得吐出来，别人欠了我的就得讨回来。将军恩怨分明，自是无错。不过，别人吃了你的东西，就算是吐出来，你也亏了。那何不换个方式？什么方式？将军重任在肩，想来在京中待不长久，便依旧要去平乱。尉迟一家初到京城，人生地不熟，想来需要一个引路人吧。继续说。
将军战功赫赫，是御前第一红人，但眼红、嫉妒你的人不在少数。这些人不敢对将军使坏，但对您的家人下手，可不要太容易。如果能成为他的引路人，那中毒的事还不是轻松解决？你还小，药，本将军已送达，先走一步。他这是任由中毒的事情被皇上处置，但皇上一旦插手，后果又或者将军太老了，已经失去信任的勇气。本将军虽然只有20岁，但是素已4上过血战，流过刀疤，阅历是多少人都触及不到的境地。你一个小丫头片子，凭什么要我相信你？我虽刚及笄，确实算得上是小丫头片子，但我出身名门许氏，许家300年的诗书传家，姻亲更是遍及6部9省，大齐各处。而我的父亲也曾在弱冠之龄高中探花。夕颜有幸得父亲亲自启蒙传授至今，学识修养也勉强学了2、3分，而我还将继续学下去。我的母亲承安公主唯有我一个嫡女，夕颜幼时虽不得父母疼爱，但依旧在公主府里学的是最严格的宫廷礼仪。自我幼时数度参与宫中或宗室游宴，从未出过半点差错。如此，够不够要将军的一次性？你的父母儿时为何不疼爱你？我出生时差点害得母亲难产而亡，而我的孪生弟弟不到100日便不幸夭折，而我却平平安安长大。从小就有人说我抢了弟弟的气运，克死了他。荒唐至极！我娘曾经说过，妇人生子本就是头一胎最艰难，关你什么事？你那么小，怕是连抢她口奶都抢不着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他们自己没照顾好你弟弟，反而来怪你，简直是有病。这大将军好似和传闻中有些不太一样。将军，谢谢您为我鸣不平。不过，过去的事情终究是过去了。就像我虽非自愿，但服毒拒婚的消息还传到您的耳朵里，甚至整个京城。但我可以尽力弥补。将军，您年纪比我大，阅历比我深。尉迟家族曾遭巨变，此番入京，难道不想安安稳稳的安家落户，好生婚丧嫁娶，求一个家族兴旺？看来这小丫头是调查了不少我尉迟家的事。所谓无规矩不成方圆，只要在规矩里行事妥当，让人拿捏不到错处，家族方可立足，将军才能无后顾之忧。生婚丧嫁娶，家族兴旺，任何人都想。只是你如何能保证你许家对我家没有任何利诱之心，而且保证我的家人不犯任何的错误？我不能，但我已经是将军最好的选择，否则皇上也不会选我与将军联姻。
你说这些，不过是因为你怕皇上怪罪才答应帮我。等你的目的达到了，我的家人，你便会嫌弃他们蠢笨憨愚、刁钻油滑，不肯管了。到时，我上哪儿说理去？这是夕颜出生时皇上御赐的金锁，如今交与将军，以为凭证。夕颜虽是女子，但也值一诺千金。若将军还是不信，夕颜也只有一条命，可以偿还将军。你当真不怕死？怕。我不敢强求信与不信。自我懂事起，我就时常觉得，我这条命不是我一个人的，还有弟弟的。弟弟，他一直都在我的眼睛里，在我的心跳里，在我每一次的呼吸里。所以我想活着，好好的活着，看世间繁华，历人间冷暖，嫁人生子，把这些他没能看到的、听到的、感受到的一切，全部替他活下去。所以将军，信我一次，好吗？如此还不够。会死吗？很痛的吧？我死了吗？还以为是一个天不怕地不怕的郡主，看来也不过是个纸篓。长命金锁没还，匕首也顺走了，头发还让他割了去，分明就是不想让我嫁人。头发我先留着了，就当是凭证。想要赎回，就帮我完成我交给你的任务。要不然到时候嫁不出去，可不要在我面前哭鼻子。皇上有旨，宣将军入宫觐见。这么快就叫我进宫了？那本将军也就先行告退了。走了。庶子无礼，庶子无礼呀！是可忍，孰不可？还得忍？谁叫你娇气无放？明知母亲不靠谱，父亲这么多年放任公主府不闻不问，出了这等祸事，与其去责怪旁人，倒不如反省自己。我累了，父亲请自便吧。来人，将坡上账房都叫过来。这次不查账，查实物。
有什么事说吧，我受得住。不急，阿言，你先吃早饭吧。说。被抓进宫的丫头交代了，于姑姑入府多年，公姬挪用了公主府半数的财产。至于具体干嘛了，她不知道。不过，那毒药确实来自于她和贤妃母亲的家乡。然后呢？别提了，那牛皇后状还没来得及告，那贤妃就带着自己生的3个皇子到皇上宫外跪着去了。结果就是安抚了贤妃之后，便将牛皇后给打发走了。当初这牛皇后漫天要价，我就算准了她讨不到什么便宜。这就和做买卖一个道理，总想着赚到极致，反注定做不下去。这宫中还有何事？皇上见了尉迟将军，不会没有半点风声吧？有，尉迟将军匆匆上京，根本就不是为了我许家服毒拒婚一事，而是他祖母上月因病亡故，他只是想按制辞去官职，守孝1年。什么？那我这个毒不是白下了？你还好意思说？就算你不多此一举，那尉迟圭也肯定会拒了这门亲事。你这般做，不仅害得女儿白白受罪，还要背上尉迟一家沉重的负担。公主，驸马，大将军来了，要见郡主。让他进来。郡主，将军真是好算计，不仅保下了兵权，还将尉迟一家的烂摊子都甩给了我。这下你可以放心的奔赴前线了。你都知道了？作为将军的引路人，自然能猜出一二。昨日呢，我确实向皇上请辞，奈何皇上只信任我，非要我去。我也向皇上说了，以后我尉迟家的事便交给郡主操持了。他也同意了。怎么，郡主还要违抗皇命吗？不敢，既已答应将军的事，夕颜自会做到。那便有劳郡主了。以后我尉迟家的事情，便是郡主的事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我尉迟的家人，就交给郡主了。还望郡主这日后能够及时写信给我，告知京中状况，作为回报。以后郡主有用得到我尉迟圭的地方，我必定不会推辞。那便不叨扰郡主了，前方战事吃紧，需即刻启程。那边预祝将军此番旗开得胜，凯旋归来。告辞。一路顺风。撤！凭什么呀？明明是他不能成婚，还有我们替他做事。阿言，你就别害阿言了，都已经答应了的事情再反悔，还要女儿的名声，许家的声誉还要不要了？罢了，既已答应，总不好反悔。那尉迟一家已经上京了，父亲，赶紧派人去路上迎候着吧。到了记着告诉我，把家中那封《右虎嬉戏图》也帮我拿着。好。君子报仇，
10年不稳，尉迟圭，这笔账我记下了。虎就是虎，就算暂且表现得乖巧温驯，那也绝不会是大猫。尉迟圭不是，我亦不是。这幅画好生收着，回头送给尉迟夫人。是，郡主。郡主，尉迟家已经进了虎威大将军府。说曹操，曹操到。走吧，去会会尉迟家里的这些亲戚们。一会儿到了，记得叫我郡主。是，郡主。谁呀？谁呀？啊！也不说拿个那个什么请帖就往我家闯，懂不懂规矩啊？那叫拜帖，什么请帖？拜帖？哎，我管你什么帖！滚！将军，将军，人都进府了。是。许家小丫头呢？将军放心，将军的人只要进府，自会有人通知郡主。不过什么？她如此娇弱，她能应付你那些乡下亲戚吗？她不过是刚刚及的小姑娘，让她处理家族事情，是不是太为难她了？我相信的。我是尉迟将军的亲叔，你敢打我？大家伙快来看看，快来看看啊！杀死人了！闭嘴！皇上亲封的升平郡主在此，也容得你在此叫嚣？皇上，郡主啊！什么七叔？不过是跟着尉迟家上京来打秋风的穷亲戚，真让他在这儿不上3日，虎威将军府的脸就得给他丢尽。还请这位七叔进去通传一声，升平到访，烦请门上留个人，一会儿家父会请太医登门，若是再闹出这笑话，传到宫里就不好了。是，叔，孩子叔，尉迟圭，你个混蛋，究竟丢给我的是怎样一个烂摊子？啊去！嘿，将军真是英明神武，打个喷嚏都气壮山河。少鬼扯！这是你嫂子在骂我呢。估计是家里人都到了，在给他添堵呢。知贵客上门，有失远迎，失敬，失敬。眼下祖母心丧，论理尉迟家人皆应重享，但尉迟伟父子只在额上系了根白布条充数，萧氏却正经穿着丧服的月白绫裙，显然是一位贤妻良母，知道生气就还有的救。
这是我父亲临摹的前朝古画，画的是一幅幼虎图。听闻太太有3子，这画上恰巧有3只幼虎，故此赠与夫人，还望不弃。多谢郡主，画很好，我很喜欢。夫人已有一虎子，再得了此画，上下2位少爷也必将鹏程万里。我没那么贪心，只要他们好好做人，好好做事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这才是一个母亲正常的心态。弟妹既不想2个侄子有出息，这画搁你那也没啥用，不如就给我家大郎吧。他如今正是要读书考取功名的时候，有张好画也是个吉兆呢。既然尉迟公子如此用功，想必考中了功名，是哪一年的举人还是进士呢？他还小呢，才21嘛，过几年总会考中的。都籍贯了，我父亲籍贯时已高中探花，要不等大公子中了举人再来求画吧。弟妹，听见没有？这画福气大，你也别挂了。大伯怕是弄错了吧？这画是郡主送与我的，又不是给我2个儿子的，挂我自己屋里有何不妥？我家2郎怕是担得起这份福气，替他2个弟弟一并挑着，也不怕不妥。正是如此，烦请太太引路，我也该向府上太爷问安了。至于尉迟大爷，不如去门口迎客吧。毕竟府上刚才怠慢了我是不见谅，但若是怠慢了外客，可就不好了。正是，2郎也来信说了，让尉迟家都听郡主的，我们一家子全仗郡主帮衬了。这不好吧？哪敢麻烦郡主管咱家这些芝麻绿豆的小事儿？2郎也只是客气几句，郡主可不要当真啊。这是要夺权了。大伯不当真，我这个做娘的就不能不当真。横竖出了事，都是我家2郎在前头顶着，大伯不心疼，我却心疼。2位稍安勿躁，如生平说句不客气的话。如今尉迟一家皆好比攀附在虎威将军身上的猴子，岂不闻树倒猢狲散的道理？家事再小，搁在虎威将军身上，再小的事也能变成御史台弹劾他的罪证。比如本郡主刚到贵府门前，便被指着鼻子叫人。若本郡主明日就让御史参服上一本，尊卑不分，有失规矩是最起码的。再比如正直孝妻，为何除了尉迟太太，您却换了新意？皇上是因为军情紧急，夺了尉迟将军守孝的情，可没有夺整个府上所有人的情。如此不孝，辜负皇恩，还是府上本就有失体统。再比如郡主，我家老爷，太医到了。那就先请太医给老爷子诊过平安脉再说。那个啥郡主，这算个屁呀！就是，想来也没有我这6品骁骑卫大吧？你甭怕，等他一会儿来，你就给我打回来。来了。这柄金玉如意，可还合老爷子的心意？满意。要是有1对的话，那我就更满意了。郡主按朝廷规制，若是皇子之女，属正1品；因我是公主之女，略降一等，属正2品。故此，别说是将军祖父，
就是威虎将军来了，见了我也得行礼。若庶民无故冒犯，就是当场打死，按律亦是无罪。我不知道，我这那我不是不知道吗？老儿媳妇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自然，您年事已高，又远道而来，初次见面有诸多不恭不敬之处，我也不会怪罪。只是，若再有第二回，我却不会客气。给老爷子看守门户的是谁？来了客人也不知提醒。这等下奴捆了卖了。我说你这小郡主脾气咋这么大呢？这不是下人，这是我家亲戚来着。生平虽是郡主，但也不做以势压人之事。再说了，我与贵府无亲无故，也犯不着管府上的闲事。不过受人之托，尉迟将军也发话了，这府上的事我管定了。既是亲戚，那就好生当他的主子，别又当亲戚又来抢奴才的活，哪家都没有这样的规矩。按照律法，冲撞贵人应当如何？杖责50。人说救我！爹，您难道真要看着咱们全家为了一个不知名的亲戚受到牵连吗？来人！说救我！拖下去！说救我呀！说。郡主，太医都说老爷子无碍，您为什么还是这样忧心忡忡的样子呀？我们今日去，不过给了他们一个下马威。府内盘根错节，且是一天能解决的，必须要下猛药。郡主，您想怎么做？准备纸烟。妙啊！实在是妙啊！魏晋，立刻飞鸽传书，告诉你嫂子，不管她想做什么，本将军一律支持到底。还有，只要是她想做的，本将军都给她兜底。是。郡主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把家里人都请上来，见个礼吧。郡主说的很是，季二郎将我家托付于你，咱们还有许多事儿要讨教呢。爹，叫全家人都来见礼吧。来人，将咱家亲戚都请来拜见郡主。郡主，老奴一时想差了，没有尽到本分，让郡主操心了。
那现在都想明白了吗？啊，想明白了。想明白了就好。夫人，老奴今年60有1，原来在这宅子里担任管家一职。府内现有官奴41人，家奴生子69人，田庄另计。往后如何安排，还请夫人吩咐。如今府内自当由将军做主，但是将军不在，又无妻室，夫人为嫡母，又是得皇上亲封的诰命夫人，府里内务便应由夫人掌管。至于您将来交给谁，就由夫人做主。儿媳妇儿，我看啊，这些东西交给大郎管吧。哎，就是你一个妇道人家，又没干过，管好自己女儿就好了。我离京时，父亲跟我说过，虽然母凭子贵，可也得母亲自己能立得起来，否则我家二郎辛苦打下的家业，恐怕就要便宜旁人了。到时我就算哭出一缸泪来，也是无用。既如此，那我便收了。没管过，好好学就是。之后让周管家一一说给你听。是。夫人，皇上赏赐的财物、布帛、田庄等等，皆已登记造册，还有府内各处的大小门、库房钥匙，还有出入对牌，皆一并在此，还请夫人收着。等等，这样吧，人呢，先给儿媳妇管着，这田地赏赐什么的啊，还是由我来管吧。你们一个两个的都是大手大脚的，就是白浪费东西。既如此，这皇上御赐的贵重之物和田庄地契，就都交给老爷子手里吧。哎，是，由老爷子看管，自然稳妥。只将植田俸禄放在夫人手里，毕竟家里头的日用开销、发放工钱打赏，都是要用钱的。老太爷，您看可以吗？就这样吧。宋氏身为长嫂，也应当帮忙打理家务。从前大伯总说女子无才便是德，嫂嫂大字不识一个，账册也看不懂，如何管家？谁爱管家谁管，我是不管。哎呀，夫人，你再把对牌钥匙取出来给周管家，先沿袭旧宅规矩，开锁门户。等习惯了京城作息，再行调整就行。好，我听郡主的。来，郡主，这是我的大女儿尉迟秀，女婿朱宝来，二儿子尉迟君，幼子尉迟喜，来见过郡主。都生娃的妇人了，又不等着做娇小姐，还学这老狮子做什么？你只学过一次，便做到如此，也是不错了。你不必在意旁人的眼光，只需要记住，你是虎威将军的长姐便是了。哼，那我还是虎威大将军的亲姑姑呢。就只不过是学个规矩，哪里就碍着小姑的眼了？怎么就不碍事了？爷们儿学规矩，那是要干正经事的。哈，一个嫁了人的小娘们儿，有什么好学的？小姑既要这样说，我可就要请爹来评评理了。
秀儿再怎么说也是姓尉迟的，倒是小姑家的寿哥，是要改姓尉迟还是姓杨？行了行了，老子还没死呢，便是二郎在，也由不得人欺负他。二夫人，你如今得了皇上诰命，若是还像从前一般没有脾气，那才是对皇室的亵渎。这平常夫人对三品夫人不敬，该当如何呀？啊，回郡主，若是按理论来讲，应当入狱。即使在家里，也应该治一个家主治理不严、尊卑不分之罪。夫人刚刚入京，可小惩大戒。那便拉到檐下去，罚跪2个时辰便罢了。如今春寒料峭，给他拿个蒲团吧。爹，我看谁敢动我女儿！爹，我看谁敢动我女儿！既如此，那蒲团也别要了。看你们谁敢！来人，拖下去。爹，不对，不对！你！老爷子，你若是再指着我，本郡主便要治你一个以下犯上之罪，请你去檐下和令爱一起跪着。好，哼，你是郡主，我惹不起你行吗？我能不能管教一下我尉迟家的儿女啊？哼！你这赔钱货！我打死你！岳母，爹，你打死我好了，让我随我夫君去地底下，好让二郎辛苦打下的家业全都留给大伯和小姑子。二郎当兵，家里一个子儿都没出，是宝来卖了朱家祖传的宅子，才给二郎买了盔甲和兵器，否则二郎早不知死在何处了。你们不感念，我却念着朱家的恩情。这个家里有我站着的地方，就有我女儿女婿的。谁要想作践他们，就先把我弄死。好啊，老二媳妇儿，你是不是想气死我？老太爷，你消消气儿。难怪尉迟将军要将家事托付于本郡主。尉迟老爷子处事不公，自然家宅不宁。你是想明日被御史参上一本，丢了6品削职吗？爹，冷静，冷静。哼！哎，爹，你等等，夫人爱惜儿女，更当保重身体才是。我看他们都被吓着了，送下去好生安抚。你既然已经想明白了，自然知道该如何服侍。快把这些亲戚带下去，好生歇着，别再闹出笑话了。啊，是。怎么，你们尉迟家的把我诓进府，是想要杀人灭口吗？尉迟卫，你可别忘了，
我是你正经签过文书的妻。兴平县人人都知道我上京来了，回头乡亲们要是寻不到我，你们……我没时间听你废话，把你的事情说清楚。若我能解决，就帮你解决；若是解决不了，那你便暴毙吧。郡主，听说你们家在途经兴平县时，尉迟大爷收了一个寡妇，还在县里所有人的见证下写了纳妾文书，将她和2个女儿都带进京城。可是也不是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若虎威将军府的人一到京城，便这么轻易的被一个平民缠上，还进了门，将来这别人该如何看待尉迟一家的门房？若是有人如法炮制，算计你们家的哥儿姐儿，更别提现在是祖母新丧，孝期未满，大儿子便闹出添丁进口的丑闻。你们是等着御史弹劾虎威将军治家无方，该当问罪吗？这在乡下过个100天也不是什么大事。对，只不过是娶了个妾，没那么严重吧？那这妇人更不能留了。若她不死，尉迟老爷只能将长子一家逐出京城，赶回老家去。否则，尉迟一家在京城再难立足，宋强留下也是个笑话。郡主说的对，袭人是大爷带回来的，是送走还是如何，得给我们一个交代。郡主，这事儿我们不会做，还是找你手下的人干吧。对，只要尉迟大爷将这颗药塞到他嘴里，就完事了。爹，做主是我收了他，把他带回来的。这不也是你自己带回来的吗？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们不能这样，你们不能这样！我能。暴毙之人我都拖出去烧了，就是全县的人过来找，又能从骨灰里刨出来什么？你当初耍手段攀附尉迟家的时候，就没想过会是这个下场吗？我也是被逼的，没有办法活下去。我改了，给俺留一条活路吧。那就好好说。你们不知道小小的寡妇过得多惨，我还带了2个10多岁的女儿，实在是太难了。不少的闲汉成日围着我们家转悠，我家大伯还把我家的家产给算计走，他还要算计我的大女儿，我实在是没有法子了，我才算计了他。我错了，我对不起我死去的丈夫，我对不起他。那现在让你回去拿回家产，可还能过得下去？我犯了错，我该死，能不能发发善心，帮帮我的女儿吧？他们能吃苦，能做活，求你让我给他们寻一个好的去处，让我死了，我也有脸面去见我的丈夫了。这样的贱人，打杀了事儿。大爷，这事儿你还没脱身呢，再闹你也得吃官司。夫人，你可愿意收留他2个女儿当几年丫鬟？可这丑事让伙计给撞破了。要不给点钱，让他改口不就完了？这样也好啊，这我们尉迟家还留了个善名。对，给钱封口反而坏事。程氏，你的名声已毁，若是再想得到别人的敬重，需受些苦头，你不怕吗？我不怕，
我不怕。那我回去要回家产儿子，等到他们日后都成家立室了，我必定回来报答小姐的大恩大德。那你先下去吧，回头我自有吩咐。是。夫人，您近日准备一些香烛，最好再亲手做些点心，准备祭祀。好。祭祀谁呀？莫非是我家先祖，也跟卫士一般，在那先贤祠里有份香火？这个呆子，不知道少说话。我们尉迟家先祖就是犯了战队的大错，怎么还可能有供奉在先贤祠里的资格呀？知错了。郡主，明天我们祭祀谁呀？还请府上斋戒沐浴3日，紧闭府门，不要外出，日后自然知晓。哼，好啊，郡主果然不负我所望。哼，现在这爷爷都被他唬住了。好，严墨，本将军要写信。将军，不如我来代写。家书岂能代写？本将军必须亲自写。将军的字自己都看不明白。嘟囔什么呢？你嫂子聪慧，本将军的字一撇一捺都诚恳，他又怎会看不懂？对了，前2天咱不是打了胜仗吗？我看那里有卖女子用的胭脂，这颜色和样式都与咱们京都甚是不同，很好看。等信写好，你一同给你嫂子寄过去。是。这是要干什么呀？你在这儿祭祀？先祖啊，先祖！哎呦，不孝子孙来祭拜你了，子孙不争气，不争气呀！哎呀，跑到城门口来哭啥？莫非是有病？哎呀，不懂别乱说。这可是平定叛乱的虎威大将军的家人，当年大齐立国就是当家的先祖打下的金光门，再敢胡说，可是要拿进大牢问罪的。原来如此，大将军的家人，那今日此举是为何呀？把这不孝子孙给我带上来！说的就是他呀！怎么能这样？正是那个孩子，有这样子，打他，对，打他！最要脸的东西，也不人现眼，打成伟大的帅人，就是他！你看他应得，我看看，谁说不是呢？完了完了，把你的借给我。先祖，我这个不孝子孙，愧对祖先。打得好！去你的！我改你不打罪。各位乡亲，尉迟海教子无方啊！在守孝期间，竟然发生了这种有辱家族的事，我无颜面对各位乡亲，更无颜面对天子啊！就是都是打，有辱家风。娇妻纳妾，那可是重罪。尉迟将军，这次惹大事了。可尉迟将军现在还在战场上厮杀，还不知道家人这边的情况呢。这个逆子，有辱家门！打有啥的？他打在树上，真是！给我一个鸡蛋，打！哎呦！老太爷怎么了？这老太爷干嘛呀？
各位乡亲，尉迟还有愧呀！现在将这个不孝子孙捆来，我交给大家来处置，交给天子处置。这尉迟家有罪，不过此事与尉迟将军没什么关系呀。咱们皇上明察秋毫，肯定会有一个公平公正的判决。是，对，说的对，没错。多谢郡主这些日子替我儿操持尉迟家，若是没有您，不知该怎么办。俱是小事，感谢不敢当。那太太做的祭品还有剩的吗？有多余的话，就让府上2位公子给邻居送去。有的。因为是夫人亲手做的，老奴想着这个事，就多留了一些，预备着给几家邻居多送一送。哦，夫人，刚才下人禀报，夫人去郊外祭祀，已有几家已经送来了礼物。您看，这是礼单，请夫人过目。这该如何回礼？还请郡主帮着拿个主意。都没问题，收下吧。周管家，你叫几个得体的下人出去送礼。是。要不要我也去？在我们老家搬进新宅子，是要跟左邻右舍打个招呼的。太太，我留您下来是有更重要的事情。太太，我留您下来是有更重要的事情。您既识字，那能写自己的名字吗？不过写的不好。这是我帮您拟的请罪折子，太太只需要签字即可。这大概是说，今日尉迟家在城外闹出这等丑事，太太自觉治家无方，请皇上收回告密。等皇上的赏赐下来，太太就可借机下帖子，宴请左邻右舍，到时您再与各家结交便是。你只管信我。好。晋将军，见信如晤。雪花盛开手里，心底涌出的银色会创意世间闭上。郡主，这是一封前线传来的书信。我手万物声音，蚂蚁也蜷缩起触须，飞鸟仰望长堤，一河眨眼回应，一直走来未曾见过的讯息。这个野小子，字也太丑了。郡主，您现在好像不排斥尉迟将军了。你胆子越发大了。不是奴婢胆子大了，是因为自己都没发现您的变化吧？皇上那边可有消息了？奴婢听闻，皇上下了懿旨，说是尉迟将军在前线杀敌，尉迟家族初来乍到不懂礼数，便大事化小，就此作罢了。我没猜错的话，那些文臣肯定不会放弃，还在喋喋不休吧？郡主说的是，您让尉迟家先出去游街，堵住那些人的口，即使有错在先，惩罚也在前，皇上也不便说什么了。最后，这些文臣还是会不了了之。城市那边可有什么消息？奴婢正想说此事呢，郡主料事如神，
程氏回了老家，便被那些人赶出了家门。程氏同您所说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就引来了越来越多围观的人，是搬出了将军的名讳，那些人才就此作罢。恐怕能挣得了一时，挣不了一世。对了，郡主，您让程氏的女儿留在尉迟府里当丫鬟，他们那些亲戚才真的不敢。这京城大户人家的女婢，尤其是跟着主母小姐的，见识过世面，肯定不一般。奴婢还听说呀，还有媒婆上门要给程氏说亲呢，也不枉费郡主的。郡主，不好了，驸马爷和公主又吵起来了。这已经是这个月第3次吵架了吧？你天天往里面跑，那个狐狸精有什么好的？我就不让你去！有完没完？有完没完了啊！你个不明事实，你个没良心的！那个狐狸精有什么好的？你非得去！你给我让开！我不许你去！你这是……我不许你去！松开！驸马爷，江子，你在这里候着。是，郡主。你爹他鬼迷心窍了，那个狐狸精他不知道用了什么法子，让你爹天天三天两头的往外跑。我就不信了，那个狐狸精他就那么好吗？母亲，事情我都听说了，但您之前因为我的事情受到了惊吓，太医都说了您需要静养，难道您忘了不成？我放心，一切有我呢。尉迟家的事了，是该回去收拾一下徐府了。去炖一锅野鸡汤，燕窝也拿上一盒。我和父亲去徐府住上几日。是，郡主。父亲许关海为公主的夫婿，只能住公主府，但他的妾室住在徐府，并且与秦姨娘育有一儿一女。说起秦姨娘，别看是军户之女，却秉性柔弱。父亲与她情色和鸣，感情深厚。好吃吗？可父亲最近有些反常，令他脱不了干系。等会儿进去之后，当着老太太的面，就不要叫我郡主了，就和父亲一样，依着家里便是。是。二姑娘到了。二姑娘到了。哦，来了，咱们一会儿再说。哟，这不是咱们的郡主娘娘吗？大驾光临。哼，婶婶这话是要向我行礼吗？真是太折煞侄女了。我方才才吩咐丫鬟，一切依着家里便是。将军，
将军，我回来复命了。哎，我媳妇儿的信呢？你媳妇儿？许家小郡主。给。我媳妇儿的字，这果然一如既往的好看。在军营里就没见过这么好看的，人长得好看，字也好看，怎么哪儿都是优点？将军慎言，一无父母之命，二无媒妁之言。升平郡主可不是你媳妇儿，那不是迟早的事儿吗？你小子不会看郡主长得好看，就对她有歪心思吧？啊！我警告你啊，她是你嫂子，你要是敢打歪主意，有的是消息给你传。大将军大可放心，属下自知才疏学浅，可配不上那小郡主。哎，我那小嫂子一照面，就把你祖父大伯通通收拾了一遍，打的打，罚的罚，哎，还仗着你的名声在家里横行霸道，狐假虎威。这样的小姑娘，我可不敢娶。果然是本将军看准的媳妇儿，准没错。打得好，打得好。哎，好啊，媳妇儿威武。这下阿叔、大伯他们总算有人收拾了，我娘也能过几天舒心日子。哎，你快说说，我媳妇儿到底是怎么收拾他们的？我只是觉得，不用说了，看你的表情我就知道很精彩。我信你是兄弟。那作为兄弟，我必须得说句实话了。升平郡主聪慧机智，是我生平仅见。你想娶她，恐怕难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你想死吗？说的是呢，咱们亲亲热热一家人，只论家里就是。二丫头，看你的气色好了不少呀。夕颜见过太奶奶，免礼免礼。这是今早刚喂过的野鸡汤，还有宫里赏的燕窝。二姐姐孝敬老太太固然是好，这怎的不孝敬自家祖母？我替二太太呀不服呢。就是，二丫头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怎么就只知道孝敬老太太，怎么就不知道孝敬自己的亲祖母呀？许家有2位老夫人，一位是许家当家主母，也就是现在的许太夫人；另一位是许家2夫人，也就是父亲许观海的生母。若没有许熙颜，整个许府容貌最出挑的就是我。她凭什么长得这么好看？还是嫡主，还是郡主？我看二姐姐怕是心虚的连话都说不出来了。云英，住口！娘，老夫人莫怪，云英这丫头心直口快，并非是有意冲撞了您。郡主恕罪，云英年纪还小，小孩在家说话不作数的，我替她向您道歉。哟，秦姨娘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快快起来啊！郡主不原谅我，我便不起来。虽是姨娘，却当着众人的面向我下跪，这不是明摆着说我欺负他们吗？郡主不原谅我，我便不起来。哎呦，快起来！二丫头，你还有没有心了？人家都给你下跪道歉了，你怎么还笑得出来呀你？我为何不能笑？再说了，他跟我道歉，
我就得接受吗？你怎么说话的你？我可曾逼人下跪？这秦姨娘是自己跪下认错的，婶婶应该劝劝她快些起来，莫让我这个做晚辈的为难才是。哎，二丫头，这明明就是你的错！你要是连二太太的礼物也买了，怎么还会有这种事？云英妹妹年纪小，说笑也就罢了，怎么婶婶也跟着说笑起来？这太奶奶年事已高，精神不比常人，可祖母身体康泰，精神健旺，哪需要这些东西？这丫头这么一说，怎么我像是诅咒二夫人身体不好一样？好了，我看二丫头说的有理，秦姨娘也起来吧，不是什么大事，都是一家人，什么贵不贵的，起来吧。傲气什么？都一样是许家儿女，不信谁就比谁高贵多少。老爷最近很喜欢吃这道小食，我特意让小厨房的人多准备了一些，进行了改良。来，老爷尝尝看。好。娘，云英，你娘这是怎么了？我就是没站稳。娘，您到底还要隐瞒到什么时候？云英，不准胡说。到底是怎么了？还不都是二姐姐？她来徐府摆架子，话都还没说两句呢，就让娘下跪。你姐姐也不是任性胡来的人呐。那娘膝盖上的红肿还能作假不成？还不是因为爹这个月多来了几趟徐府，她不敢跟爹置气，自然拿我们当软柿子捏了。住口！明日我去找阿言，自然会有了断。你书都读到哪儿了？也就读了《三字经》《千字文》规训那些和几本诗集，也略学了些格律和对仗。我出一个上联，你来对下联。桃花灼灼鸟啼泣。我不会做。试试就好。这飘飘二字不是最佳，你再想想，可有替换？换菲菲二字可好？孺子可教。我这儿有2本书，你拿回去看看。江子，再去拿一些笔墨纸样来。是。不用了，二姐姐，我阿娘说了，这些书不读也没关系。我爹爹是有大本领在身的人，他会护着我们的。可是爹爹能护你一时，不能护你一世。云锦，你喜欢读书吗？喜欢的。那就好好读书，将来像爹爹那般可好？云锦记住了。你先吃饭吧，不着急说话。哎呀，
这对子不会是你写的吧？是您的儿子。我给续完之后，他还知飘飘不妥，又改为菲菲二字，也是不错。阿言啊，这本就是庶出，生物出身又低，这要是再没几件像样的本领，那以后他该如何自处啊？这都是小事，他们年纪还小，从现在开始学，自然不会差。只是，倘若这引路人走偏了，待他们长大之后再想改，就难了。这是何意啊？景哥儿亲口跟我说，秦姨娘说读书太苦了啊，有爹爹这个靠山，能护他一辈子。自古慈母多败儿，就是这样的道理。爹爹今天来，恐怕是为了给秦姨娘撑腰来的吧？她毕竟是姨娘，就算是做错了什么事情，你也可以私下里跟她说嘛，让她当众下跪，那不也是服了爹的脸面？就算你要给你娘撑腰，也不必用如此手段。这要是传出去，那让外人该怎么看我们许家？是他亲口跟您说，我让他下跪的。是他亲口跟你说的，是我让他下跪的。啊，这膝盖都肿了。那就不是亲口说的。老爷，昨日我跟郡主刚去太夫人那里请安，还没说上几句话呢，云英姑娘就指责我们郡主只给太夫人送东西，没给二太太。郡主还没说什么，这秦姨娘紧跟着就跪在郡主面前道歉。奴婢愚笨，但也明白几分这其中的道理。这要不是我们郡主镇住了场子，迟早是要吃下这个闷亏的。既然有这等事，爹爹，倘若我真要为母亲撑腰，那您觉得我一个郡主，她秦姨娘能奈我何？我又何必用这种费力不讨好的法子去对付她？再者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母亲的性子，若她做的果断些，会容忍你和秦姨娘这些年。可见我和母亲都不是容不下人。我现在就去教训教训他们。郡主，老爷这次肯定能听进去。那可不见得。酱子，我让你查的事可有着落了？郡主再给我几日时间，就快有眉目了。备上一壶好茶，等会儿还有人来。是，郡主。老爷，二太太要来了。是来找我的？不是，就是来找二姑娘的。啊！阿言，那个你祖母来了，要不就说你去公主府了。祖母来了，孙女自当迎接，岂有避让的道理？若是不知道的罢了，既知道了，父亲就随我迎一迎祖母，省得让人寒心。哎呀，娘，请祖母安。娘今天怎么有兴致过来？这是刚吃完饭出来消消食吗？打扰郡主用饭，可是我这老婆子来的不巧了。不过少吃几口饭，比不上对长辈尽孝要紧。祖母也不是故意为难晚辈之人，这时候来必然有要事，还请上座。我今儿来也不为了别的，有件事儿想找你帮忙，不知你能做到吗？
我也不和你兜圈子。有高人说过，我是有福之人。只要最孝顺的孙女儿亲自为我抄写100遍心经，我便此生无忧。夕颜，你是吗？娘，论孝顺，那肯定是儿子。为娘在和夕颜说话。能为祖母抄写佛经，是夕颜的福气，夕颜当竭尽全力。开始吧。太好了，他是郡主又如何？这是徐府，不是公主府，也不是他能耀武扬威的地方。行了，你也别太得意忘形，小心行事。娘，你以前就是太谨慎了。不过现在好了，爹爹现在来我们这儿比较勤，现在谁受宠还不是显而易见的吗？阿言的小楷写的极好，都是儿子教的。这是50份佛经，请祖母过目。你的孝心我已经感受到了。到底是老了。娘说的哪里话？您怎么会老呢？还有今天阿言为您抄写的佛经，您更会长命百岁。后面的50遍不着急，等月底给我就行。还是娘比我心疼阿言。关海，送我回去吧。从公主府里带出来的银针还有多少？回郡主，还剩3盒。给祖母送1盒去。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半年前祖母的身子还硬朗得很，怎么半年时间会差距这么大？小丫头最近忙什么呢？怎么信都不来一封？人家身为郡主，每天忙活的事情可多了，哪有时间天天给你这个莽夫写信？你嘀咕什么呢？将军，我是说，郡主肯定在想您。我就说嘛，本将军在他心里还是很有分量的，你也这么觉得吗？将军是何人呢？那是英明神武，气宇轩昂啊，威风凛凛，足智多谋。不行，最近我这眼皮子老是跳得厉害，我得算上一卦。就你那3脚猫功夫，不就是从野道士那儿看了本湖州卦书，还有模有样的装起半仙，就不怕3清祖先降法？大齐，
我就知道，我媳妇儿的心里肯定是想着我的，她只是碍于面子，不好意思给我写信罢了。又或许是她太忙了，肯定是这样。您高兴就好。我们这里也快结束了，总算是可以班师回朝，见到我媳妇儿了。郡主，蛇出洞了。走吧，去给祖母请安，把这剩下的50份佛经一同送过去。是，郡主。你倒还算是有孝心，让你月底给我，这才第2天就抄写完了。祖母所主之事，夕颜不敢怠慢。知道就好。坐吧。你来徐府是来替你母亲撑腰的吧？祖母所言，夕颜不知。母亲好好的在公主府，为何需要夕颜撑腰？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与你母亲不同。中午就留下吃过午饭再回吧。谢祖母抬爱。祖母可曾看过太医？咱府里有大夫，你忘了？要不我请个太医回来，给祖母瞧瞧，这样父亲……我身体还行，就……祖母，祖母！哎，我听说那郡主是被驸马爷亲自罚跪的。郡主因为二太太惩罚怀恨在心，竟然给二太太插水投毒。二太太怕是凶多吉少了，这传出去，郡主的名声不得毁了，怕是这一辈子都抬不起头了。我们家郡主是被冤枉的。怎么能是被冤枉的？这人证物证都在。就是，我看郡主早就怀恨在心了吧。跑着什么呢？全都下去。是。你说我们会不会太着急了？难道你不想快点和我在一起吗？我当然想，可是我这心里总是惴惴不安的。你放心，老太婆的毒是慢性毒，有了许夕颜这个背锅的，那自然不会有人怀疑到我们。等老太婆死绝了，抛开那蠢货小杜时，整个许家可都是我们的。你们把这对奸夫淫妇给我抓起来！许郎，不是你想这样的，不是你想这样的。抓起来！你不是？是什么？毒发身亡吗？那个都不会有错的，这怎么可能？你的毒没有错，可是祖母并没有喝下你滴的茶水，又怎会毒发身亡呢？什么？你们合伙骗我？这不叫骗，这叫礼尚往来。徐管家，你是自己说，还是我替你说呢？许郎，你要相信我，许郎，许郎。我相信你，我还能相信你吗？许郎。
爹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娘？你怎么了？你不要我们了？她不是你娘，她是与人私通的贱人。娘，你难道真的做了对不起爹爹的事吗？你不好意思说，那我就替你说。秦姨娘原本和徐管家是青梅竹马，一块儿长大，只可惜徐管家家道中落，没有钱可以迎娶秦姨娘。但巧合的是，秦姨娘很快就遇到了爹爹，二人在一起之后，心里还是放心不下徐管家，便一次又一次的暗度陈仓。你胡说！你全都是胡说！我要撕了你的嘴！住手！我说的都是实话。爹，但是这样子在府外多不方便，所以秦姨娘就对爹爹说，徐管家是她的远房亲戚，很快便入了府，二人交往更方便。你是故意的，你早就知道，却什么都不说，故意来府内让宋离引发矛盾，好让我钻空子。原来这都是你设下的局。看来不算笨。你知道我与祖母产生了嫌隙，更方便下手，旁人也只会觉得是我怀恨在心。我竟然上当了，上当！还和他们废什么话？大发了事！爹爹想要怎么处置他们？男的自然要报官。秦姨娘品行不端，直接逐出徐府，发卖。爹，你饶了娘吧，他知道错了，他真的知道错了，不要发卖。老爷，这都是秦姨娘勾引我的，这都是她主动的。老爷给我次机会。你说什么？都是你勾引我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都是你指使我这么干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是，我认罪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指使他，为的就是图谋许家的产业，我全部认罪。秦姨娘，我看你平时挺聪明的人，怎么如今糊涂到这个份上？是徐管家他自己赌输了产业，没有办法娶你，也是他让你和爹爹相遇，不然你以为这一切都是偶然吗？怎么会？他最近让你频繁的留住爹爹，不过就是为了让你在许家多拿些钱。你也是蠢，竟然相信这样一个赌徒会真心的拿钱去做什么生意。你不要听一个小丫头在那胡说八道！你放手！你忘恩负义，这一切都是你！把他给我拉去官府，我再也不想看见。老爷，你不要我们了吗？不要赶走我和娘！松开！爹，别叫我爹，我可能不是你的爹。爹，你难道真的不要我和娘了吗？爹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啊！行了，将他们母女二人送去乡下庄子。至于景哥，孩子毕竟还算小，你若不喜欢，就带到我手下养。先听母亲安排。
都带下去。爹爹，带下去！我不想走，爹爹。有时候，太爱一个人，会忙了心，像秦一样，像爹爹，出现一点纰漏，都会自圆其说，不会相信真相，除非亲眼看到。爹爹，你一会儿不要像现在这个样子。母亲没有那么多弯弯绕绕的，她知道了会担心你的。啊！快让一让！快让一让！让！快让一让！这是？快让一让！我车撞上是的。贵大哥心情好，来接过一下麻烦让一让，我家婆婆得了疾病，需要马上去看大夫。让一让，麻烦让一让。真是没眼力见儿，没看到我们家小姐要过吗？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你看我家婆婆，她快坚持不住了。小丫头说的都是真的，这婆婆原不是亲生，捡了个哑巴养大，还给她娶妻生子，这一家子都是极孝顺的。哎，从旁边绕着过去，快着去。行，慢着，来。谁说让他们走了？区区几个贱民，强逼着我一个弱女子退让，平白无故沾染了晦气。等日后生活不顺，走了霉运，我找谁讨公道去？算了吧，到底是人命关天。我不管，你们都是读了书的男子汉大丈夫，我就是一个头发长见识短的小女子，我就不乐意有人冲撞我的轿子，沾染了晦气。来人，把这家人给我赶出去，否则今儿谁也别想走。来人，送这家人去医馆，倾倒通行。你敢？我敢。今日谁敢阻拦，你们就给我打断他的腿，出了什么事都由我负责。我劝你适可而止，兴许还能罚得轻一些。少在这吓唬人了！你以为你是什么公主小姐吗？我若说是呢？扯谎谁不会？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！你们竟敢饲养军士！等我姨父上报朝廷，叫你们好看！大胆！我等皆是宫中侍卫，由皇上亲自给长安公主府，奉命保护升平郡主探亲返乡。郡主，我近日接到线报，说有贼寇打劫官府，混入宜州，可巧今日就碰上你们这帮人，谁知是真是假？先拿下再说。如此而敢！我爹作为本县县令，作为父母官，就应尽职尽责，守护一方百姓。来人，拿下！好大的狗胆，竟敢当街行刺当朝郡主！来人，本将军怀疑这些衙役里掺杂着倭寇，把他们给我带下去。是。别动！别动！老实点！这会儿气上铁板了。郡主恕罪，微臣救驾来迟，望郡主责罚。微臣救驾来迟，望郡主责罚。郡主，你竟真是郡主！你们快过去吧，救人要紧。多谢郡主，多谢郡主。哎，快！将军，若有人当街冲撞了皇亲国戚，该当如何？郡主明鉴，轻则30大板，重则50大板。那这位小姐
白日行凶的话，那便更严重，怕是连小命都不要了。不，带走。是。走，走，老实点。将军为何在此？办事回朝，没想到偶遇郡主。可还要走？危难之际，末将必当首当其冲，保卫疆土。不过最近应该不早了。你那句“待将军凯旋”，末将一直都记得。如今山河已定，末将可以向陛下请旨，求娶我的未婚妻了。不知郡主意下如何？破茧成蝶的情。